走走走走，我们小手拉小手，走走走走走，一同去郊游。嗨，小朋友，你是不是跟我一样很想去踏青呢？虽然防疫期间没有办法爬照，不过冇要紧哦。今天俺的有请每一个小朋友一起乘着高雄在地故事的翅膀游历高雄。Are you ready? Let's go! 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一聽個導遊會講，哇，你講的話係用唐唔順哦。各位親愛的大朋友、小朋友好，我是向日葵姐姐，很開心又來到節目現場，跟大家要來說故事咯。那今天要說的什麼故事？是因為剛才大朋友、小朋友一定會說，哇，今天向日葵姐姐怎麼講了一口我都聽不懂的話呢？對，我們今天要講的是有關客家的故事，所以今天在故事裡面會常常有客家話跟華語穿插的情況，沒有關係，你聽不懂沒有關係，因為到時候我們會上字幕，然後呢，你就可以學一些客家話。這樣子會增加你原來以後遇到客家朋友的時候，也可以說一些客家話哦。那今天向日葵姐姐要帶給大家什麼樣的客家故事呢？是有關客家美食的故事。你喜歡吃客家的哪一道菜呢？板條、板內、板條、板內、板內，會嗎？還是說你喜歡吃薑絲炒大腸呢？薑絲炒大腸要怎麼說客家話？薑絲炒太炒，薑絲炒太炒，薑絲炒太炒。哦，這樣子聽一聽，你有沒有覺得你的肚子都餓了起來？所以你看，今天向日葵姐姐很賢惠，搭配了什麼圍裙，就是要來講好吃。會讓你肚子餓的客家美食的故事哦。那今天的故事是什麼？石進進，石進進。哇，什麼是石進進啊？其實這是客語的發音哦。色槍槍，色槍槍，色槍槍。小朋友，你學會了嗎？什麼叫色槍槍？就是吃光光的意思。所以這本書是在講什麼東西讓你可以吃光光？哇，一定大家一定會想，好想知道裡面是什麼。沒關係，我們要先認識幾個主角。第一個是，這是什麼？伯公。對，伯公我們客家話要怎麼講？伯公，伯公，伯公。哎，他頭上有一棵樹，他是大樹伯公，就叫太叔伯公。太叔伯公，然後呢，裡面有一個要吃東西了。你看這個圖就知道，有一個主角，這個主角呢叫大嘴巴，大嘴巴的男生，我們的客家語就叫做太嘴骨，太嘴骨，太嘴骨。學會了嗎？我們要準備聽故事嘍。好，日頭啊，出來暗太天天當紅，哇！幾下呢？看到嗎？個看到身邊有幾多一類一類的白雲天山鋪，天大樹底下水木的白公咯，水上誒存一個幾大的攔腰，個大啊哈，水上誒。他水上會做嗎？突然之間，看到伊身邊有乜嘢啊？出現一個人客，個人客用嘅咯。伊鬼母漢哦，下面呐，鬼母漢，耶穌啊，嘛鬼母漢，提做嘛咯？一下小朋友看到嗎？他的眼睛怎麼在臉的下面？有嗎？也最體面的中間，你講上個頭那當紅誒，也屁股有貼日頭紅咯。哎呦，
用我安尼咯，伊规模汉体真调整哦。过一下，白公啊，看到诶，突那个过太上，用诶那个，来的人下，用上诶安奇怪呀，一下咯，我吓到人咯，这时候，白公看到伊按摩汉，就跟他讲了：“宁夏，莫要紧，我来屯天书。有句话说，出外靠朋友啊，我出对天书哦。我呢太叔白公是个善良的伯公，伊都对挑着，对呀屁股空张来，木足空张来。”头那无空的体面的上背，你讲腿两张来体面的两片啊！你还看到的几欢喜，哈！我变真宠啊！一下白讲都讲，唔过啊，人最有安泰喏，有看到冇？最有安泰喏，吼！因为呀最安泰哟，一下呀，个最安泰的手势突。听白公去嘅身边进传，白公传不卖，传本总头白公、状面白公、水口白公，还有安尼石头白公。一下手势图，一个人传10个人，10个人传本100个人头，贵重嘅人滴。哦，安尼个客家庄内底一个最赞满太嘅喊到乜嘅太宰骨。个太宰骨啊！突然之间，白公认识以后，安尼总头白公吐妹，好么？18个么？总头白公安尼问，安尼太宰骨都，都是都，咕噜一声，天爷总咪白公吐问，好么？18个么？安尼太宰骨一下都。咕噜咕噜，都是都上的梁上，俺哋呢石头白公一下又问呢，好嘛，18个嘛，一下俺哋太宰骨都讲，天都上都咕噜咕噜咕噜上的三毛，最两面一个白公啊，俺哋水泡白公都每。好么，18个么？一下喏，俺哋太宰骨躺喺阿基发，都软吱吱的，像一个鸡棚盖流起样的，软吱吱放喺天内下去嘅。一下白公啊，吓到一下都讲，阿喵，一天肚脐嘅，也会放下去。哎哟，刚俺哋应该要来屯，俺哋总头方嘅人来讲。而来不食东西，所以白公都不用手势出去哦，肚脐的手势出去，俺哋客家庄个善良的所有的村民听到的都讲，哇，俺哋来一个人下，个肚脐的人下，刚俺哋要做乜嘅呢？俺哋来拍一个料理食神的比赛会，客家美食料理的比赛哦，佢下呢，家我做乜呢？看。客家食神的比赛哦，他家底以后村民都开始哦，东片的村民啊，佢厨师啊，开始去买改多的煮的食材，西片呢，北美屯新球都冲开提表演班的，而做下美演班的，南片的西阿妹的屯阿妹呢，都提。卤肉片咧，豚肉哦，甲北片的乜人啊？北片的阿叔啊，都鬼神忙做面扒板哦。一年等，总算等到俺哋客家美食料理比赛嘅比日咯。甲嘅比日有乜嘅东西好食呢？太宰骨啊，嘛冲开来哦。俺哋咧白公啊！就开始介绍哦，白公而推介绍嘛，同太宰骨讲诶，阿基啊吼，还能俺哋传统诶饭豆腐，还能听俺哋头摆祖先都流传下来诶，唔识看哪咯？
安尼呢，太最久，一下都吞，伊个饭头头一嘴都突推是下去的，伊本来还咧软唧唧的，批到东西的米西安香，都开始精神来哦。一下子咧以后，饭头头伊较有精神的哦。甲天热，北公土讲，个还呢，剥肉盐，俺那客家庄有几好食的肉盐哦，都讲，甲个枪，太最久来爽快啊喏，太最久吐一碗的肉盐啊，肉盐汤吞肉盐吐咕噜咕噜吐食下去的，一下都是呛呛，阿咪哦，最吃菜有太哟，甲安尼有乜个东西？以下爱食喏，天咧喏，俺哋都看到哇，食好嘞，都有姜丝炒太炒，酸酸甜甜的米丝，吃菜又好食咯，食好嘞，客家风肉，太最古皮到头油的米丝，客家风肉软软咯，就这么，你讲的这么滑，伊都以后又推食起来，食好来还会食乜嘅咯？食好来食到，俺哋呢客家小炒，俺哋客家小炒啊，炒鬼奶香哦，鬼冇炒，唔过啊，沾满茶饭哦。客家小炒食起来，甲我食好来食乜咯？俺哋呢北公土又蒙出来哦，食嚟阿豆豆是俺来食，不是食法板。叶板，还有俺的呢板呢，就面趴板，客家板条就喊做面趴板。面趴板有好起来嘛？食了阿多东西以后，我来食，还有乜嘅啊？冬瓜风有冇？高丽菜风，冬瓜风、高丽菜风，嘛係佢上去佢上去吞口嚟去幫。记下问饭哦，食下来食的阿豆东西，还有安尼客家闽农有出产的雅莲呢，嘛系强菜个好食的一项哦，雅莲呢是包的饭，而来是甜点，而是乜个甜点哦，安尼来是拍头公板，还有安尼呢发板、凤头板，还有乜个啊萝卜板，哇，还有安尼几多乜个啊？甜板呢，凤头甜板，还有，但系呢，客家中最有名的糍粑，就是麻糍糍粑，有听过吗？糍粑，哇，都吃的蒙出来，俺哋呢乜嘢呐？太最久，一下都是呛呛的哟，俺得人讲哦。安多口味的客家美食，俺哋呢太最古都讲，哇，吃菜又好食的客家美食，俺爱继续来食咯。俺哋呢北公看到安尼吓到一下，用安慰食喏，再吃菜又太哟，到北公看到伊食的样式，木咪毛小可耶。俺哋太最久的木面毛嘛小可嘅，到北公的木做小咪咪嘅，俺哋呢太最久的木做嘛小咪咪嘅，太最久的都市是得又太又热，一下呢都飘上飘来飘去，飘去天当风去嘅，俺哋北公啊嘛是得鬼包，嘛喺都市安泰，又好绑落去，莫比飘上去哦，一下呢，是特别嘅要运用嘅呀，会打嗝，打嗝，太这个都打了一个大嗝。他肚子里的气就收起来，伊就像鸡旁过的样诶，都对，点起来，伊就天当风，安尼飘下来，安尼天内风诶，是了，安多好食的东西，这个都是安呀，安尼客家料理比赛呢，嘛要来多颁奖的时间的哦，要颁乜个奖？
今比按道米色，万人做的料理最好食啦。提名的还来万人，俺哋呢百姓人说的阿婆屯新桥，以做的行业班呢，得到最多评审的认同，所以颁布以提名。阿婆哦，感动的流目子咯。啊，后来呢，他干嘛讲？今比毛来颁一个最伟事的人的奖，本人。他讲面看啦，蛮最伟事。错，还係太最古錯嘛？太最古安偉事，所以嘛得到一個獎呢，上台去領獎哦。哇！安尼太最古提客家莊，都有一個新的名嘅喲，乜嘅名？就喊到太最古，所以安太喲，安太喲。所以你看，唔學會嘛？太最古一下呢？白公土地講，人在啊，太土食西貨，啊個太最古聽到都講，牙蛇蛇真辣講，好食好食，暗好食嚇，個暗好食的東西是係嚟運用嘅咯。一下太最古有一個新的名嘅耶，啊個客家莊嘅村民啊，每個人有對一個熱情咯，用嚟對一個熱情啊。平常看到太最古提總頭行上行下，而村民都會講：太最古，太最古，食飽嘅嘛。太最古都咕嚕咕嚕，都會妒忌哦。哎呀，村民都講：你愛碌卡不愛搶啊，你愛碌卡不愛搶。安尼啊，太最古都會去哦，去到人碌卡呢，啊，到村民鬼歡喜，因為講。人做馬嘅菜色啦嗬，啊個太最古，都會團人做好所有嘅飯菜，攏會推食槍槍，食槍槍，所以村民人都各有成就感哦。面到講，哇！我做嘅菜按好食，一下都本太最古食槍槍。所以呢，太最古平常提村內地方呢，行上行下，伊攏唔會妒忌嘅呢。用嚟講，嗰多年會搶伊食飯啦，所以伊都面到啊個地方要安好呢，我唔會出去嘅，我要喺度提啊個地方，啊個地方都人講嘅客家莊。哇！看到客家莊地方，攀嚟幾多文化發通哦，哦，今日攀嚟乜嘅發通啊？來1000的人來讀福菜啊！地方有看到乜嘢？太最古馬來比賽來讀福菜比賽哦！哦啊，你明看啊？以為得剃到咩？係你用腳踢哦，唔係用嘴舌嗬。嘿，太最古呢，看到愛嘅人啊，每個有對伊愛熱情，每個人有會有伊每伊唔好嘛，唔食飽嘅嘛，哇！所以感覺到啊個村莊啊，人真蠻善良，真蠻好，故呢愛客家莊嘅食物又真蠻好食，所以隔天愛吃下來哦，愛吃咧啲愛嘅客家莊，個總頭嘅人有分享伊嘛，每個人該分享伊哦。哦，面到講有人下我來吃愛客家莊，也愛教伊講客家話，愛做客家美食美食，嘛希望伊來學習。一下，我哋太叔伯公土地講嘅哦，分享來到我哋客家莊，客家莊啊，客家人啊，有土地，有奶，有土，有地，又有水嘅地方，都會有客家人。啊！太最古唔係迄個題愛呀，我記得咯。明年我該做條好哦，唔好你頭曬師傅咯。我每個人啊，我10萬大餅，我迄個題愛就會10萬好食啵。太最古有人圓圓的鏡鏡真啱頭，好好安尼呀。太最古都變成我哋客家莊的一份子嚟喲。伊提愛同明年咯，提談論我哋客家莊嘅村民生活學習，
都带以福都安动物嘅东西呢？小朋友，福动物嘅东西，嘿，客家美食，推色枪枪，安尼，今日故事讲起来，今日阿爸阿妹煮嘅饭菜，阿爸阿妹煮嘅饭菜本事去哈，也系阿公阿妈煮本事去哈，我记得咯。不要枉费父母或是家人的苦心，所煮的饭桌上的饭菜都要吃光光，吃光光。客家话怎么说？吃呛呛。安妮，你学会了吗？向日葵姐姐今天说的故事，你还喜欢吗？那我们下回再见喽，吃呛呛。大家好，我是特派员 Emma。前几次呢，我们到不同的地方拜访了厉害的客家传统技艺的老师。那今天的话呢，就由 Emma 我自己来带领大家做客家创意料理。那我们就接着看下去吧。那说到客家料理呢，首先会想到的就是客家炒板条。那炒板条的话，需要的材料当然就有我们的板条、豆芽菜、爆香的红葱头以及猪肉丝。首先的话呢，我们可以先把红葱头稍微切片，然后一样先放到旁边。那等到材料都准备好之后，待会就可以下锅咯。现在呢，要先来制作的是炒板条。那先在锅子里面倒入一点点的油，不要太多哦，因为待会就是在炒猪肉的时候，猪肉也会有它的油脂。油热了之后呢，可以先把我们的红葱头放进来爆香。这边的话，大约是使用中火就可以了。到红葱头都爆香完之后呢，可以再放入我们的猪肉丝。大家小心油花可能会有分溅哦。拌炒过后再放入豆芽菜。是不是隔着荧幕都可以闻到香味了呢？等到配料都拌炒完成之后，再加入我们的主角板条。这边要记得一定要拌炒哦，因为板条比较容易粘锅一点。这时候呢，已经炒得差不多了，那可以加入一点点的水，还有调味用跟上色用的酱油。加入调味料跟水之后呢，我会把火稍微转大一点点，让酱汁可以吸得比较快。然后酱的部分也可以更好的附着在板条上面。好的，那酱汁收的差不多之后，就可以关火喽。那旁边的话呢，我们可以准备一个漂亮的空碗或者是空盘，来做盛盘的部分。那这样我们第一道的炒板条就完成喽。
是不是看起来非常好吃呢？除了刚刚的主食炒板条之外，营养均衡的关系，我们现在要来制作的是炒水莲。今天使用的水莲呢，是来自美浓的新鲜水莲。那搭配的部分，我会用新鲜的香菇还有蒜头做爆香。那一样呢，要先做一些前置作业。香菇的话，先把蒂头都先切掉。然后把它切片就可以咯。好，那一样先把它放到旁边。蒜头的味道比较重，所以最后再处理。那水莲的部分刚刚已经有先稍微处理过了，再把它切成小段就可以了。因为水莲炒过之后啊，它会缩水的非常厉害，所以大家不要看它现在很大一把，其实炒起来只有一点点而已哦。好，再来就是把蒜头拍扁。如果喜欢蒜头的味道比较重的话，也可以再多加一些蒜头。好，那这样准备工作就完成喽。首先呢，先在锅子里面倒入一点点的油。那我今天用的是玄米油，比较健康一点。然后开火之后，先把香菇丢到锅子里面去炒，因为香菇有多糖体，它在加热之后，多糖体才会充分的释放。它在炒的时候可以稍微的搅动它一下，那就可以看到它其实会有一点点水分出来了。超香的。那看到现在香菇已经有一点点就是变色缩水之后，就可以加入蒜头来爆香。那我刚刚没有拍得很扁，我会再用锅铲把它稍微的挤压，可以让蒜头的味道释放得更完全。炒的差不多，香气也都出来之后，就可以加入今天的主角水莲喽。放入水莲的时候要小心哦，如果有水的话，比较容易会有就是油的部分喷溅起来，那手一定要小心哦。那随着在拌炒的过程中啊，水莲它就会慢慢的缩水，现在看起来还很大一盘，但是等一下就会变小。均匀的拌炒。可以看到它已经就是颜色变深，就表示它已经熟了。那再炒一下，让每一个水莲都可以吸收到香菇跟蒜头的香味。那水莲是我们美浓的农特产，其实大家在超市里都可以购买得到哦。看，它已经变成小小一盘了。调味的部分呢，还有
了之后就可以盛盘喽。那我们可以用一个比较可爱的盘子来盛装我们的鲜菇炒水莲。那我们的第2道菜鲜菇炒水莲就完成喽。那前面已经做完了主食跟青菜之后，那还差了一个饭后甜点。现在天气这么热的话，很适合来一点点冰冰凉凉的消暑的食物。那今天的话要带大家做的是冰棒，会用到的食物呢有美浓的金钻凤梨，然后还有芒果。那旁边这边的话一样是凤梨跟芒果，但是是切成丁状的，等一下做冰棒的时候会更有口感哦。那都切完之后呢，就可以把它放到果汁机里面了。好像有一点满。那小朋友在操作之前啊，就是记得要有大人在旁边一起看着，会比较安全哦。可以把它放到果汁机上面。打好之后呢，就可以拿出我的秘密武器，就是冰棒的模型，然后就可以先把果肉的部分呢放一点点进去模型里面。如果有喜欢就是其他的水果也可以就是一起放进去。那像因为现在水果都很甜啊，也可以再滴一点点柠檬汁进去，就会比较有酸酸甜甜的口感哦。那我自己习惯就是凤梨跟芒果都各放一点点。然后就可以把刚刚打好的果汁倒到模型里面了。那倒的时候记得不要倒太满，因为等下还会有冰棒的棍子要放上去。如果倒太满的话，会不小心滴出来。还有剩的话，就是可以当成果汁直接喝掉。然后呢，把这个放进来。这样就完成了。那之后呢，把它放到冷冻库冷冻大约4到5个小时之后，就有冰冰凉凉的冰棒可以享用喽。期待的试吃时间啦！特派员呢是蛮相信自己的厨艺的，那我们就先从板条开始吃起好了。真的不是我自己讲，板条啊，它融合了就是红葱头跟酱油的那个酱香味，再搭配就是猪肉的那个嚼劲，还有爽脆的豆芽菜，真的是人间美味啊！但是呢，我还有一个秘密武器，据说呢，最正统的美浓吃法，还要再加上这个东西。这个的话呢是乌醋，那我们现在就把它加进来试试看。那现
来试试看加了乌醋的版本吧。加了乌醋之后，非常的适合夏天哦，就是多了一点酸酸的口感，非常的开胃。然后它这个酸味的部分呢，可以更好的就是中和掉板条原本的酱香，然后跟其他配料的味道都是完全的巧妙的融合在一起。只能说美浓人的吃法真是太赞了。那这边的话，再来试一下鲜菇炒水莲的部分。我可以给我自己一个赞吗？因为我觉得超好吃的，就是水莲的那个脆度，然后再配上香菇的那个香味，还有蒜头的那个爆香，真的是太赞了，超绝好吃！今天的料理真的是大成功。那刚刚的板条跟水莲都吃完之后，还记得我们刚刚还有做到的冰棒吗？这个是我最期待的环节，应该已经成型了，我们现在就来吃看。好的，没有关系，虽然没有成型，但是我有小法宝哦，那就是我的汤匙。它现在看起来是像冰沙的口感，那我现在先来试看看。完全就是夏天的口味，芒果的那个香气跟凤梨那种酸酸甜甜的滋味混合在一起啊，就是夏天的代名词。夏天饭后就是来上这样一口，真的是太赞了。但是大家要记得，就是冷冻的时间要记得够久，不然你也会需要一只魔法小汤匙哦。真是人间美味啊！那大家这个暑假是不是跟我一样过得非常的充实呢？除了蓝染还有盘花之外，我们也学习了非常多其他的客家技艺。最后也由特派员我呢为大家带来了创意的客家料理。那其中的话，冰棒的部分也非常适合小朋友利用暑假的时间在家里跟家长一起动手做看哦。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我们有缘再相见哦，拜拜！哇，听完故事，你是否觉得原来我们的故乡高雄藏着这么多有趣的故事啊？如果今天的故事地点你也曾经去过，甚至拍下美美的照片，别忘了上传到高雄市政府客家事务委员会的网站，跟我们一起分享哦。拜拜，张磊了。